各位长辈，现在膝盖会痛对吧？那不是因为年纪大的关系哦，是因为昨天吃的那个配菜害的。我是72岁的医师林正一，我看了30年的膝盖病患。今天要说的内容，医院绝对不会教你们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太简单了，药就卖不出去了。蔬菜对身体好，这可不一定哦。有些蔬菜每天都在敲打你的膝盖，悄悄的、偷偷地，确实的伤害着。您喜欢吃辣椒吗？常吃茄子吗？马铃薯呢？那您已经中招了。早上起床时膝盖会有声音，对吧？下楼梯时会喊痛，对吧？下雨前膝盖就先痛了，对吧？这些都是那些蔬菜害的，吃药也没用，运动也好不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每天都在吃毒，却在找解药啊！看完今天这部影片，您一定会受到冲击，因为一直以来为了健康吃的东西，反而把膝盖搞坏了。这部影片一定要看到最后，中途停下来会产生误会，请按订阅，也请按赞，要让更多人看到才行。现在要说的3种蔬菜，今天马上从冰箱拿出来，还有要放进去的3种蔬菜，一定要记住，不用花1毛钱，只要改变购物篮就好。1年后膝盖会完全不一样，我也受害过，医生也不例外。早上手指伸不开，在楼梯上会喊痛，下雨时膝盖就变成气象预报员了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因为很认真吃蔬菜，为了健康啊，那就是问题所在。来我诊所的膝盖痛患者都有类似的模式，大家都很认真吃药，运动也不缺席，可是膝盖就是好不了。所以我一定会问长辈啊，最近吃什么配菜？常吃辣椒配菜对吧？喜欢炒茄子对吧？马铃薯炖菜几乎每天吃对不对？这时10个有9个会安静下来，那时候才恍然大悟啊，我为了健康吃的东西，其实一直让膝盖痛啊。身体真的很诚实，不会说谎，对于吃进去的东西一定会有反应，所以不要只怪年纪大，先看看现在吃的配菜吧。现在还这样吗？每天认真吃蔬菜，可是膝盖越来越痛的话，从今天开始要改变，只要改一样就好，把伤膝盖的蔬菜拿掉，放进旧膝盖的蔬菜就行了，不是什么大工程。今天买菜时跟平常不一样就好。我的人生改变是因为一个小小的发现，有一天突然很好奇，为什么有些长辈膝盖很好，有些人却一直痛呢？所以调查了患者的饮食，把膝盖痛的人和不痛的人分开，比较他们吃什么，结果真的令人震惊。膝盖痛的人几乎都吃同样的蔬菜，辣椒、茄子、马铃薯，就是这3种。相反地，膝盖很好的人呢，常吃花椰菜、菠菜、红萝卜，就只是这样而已，不是什么特别的药，不是手术，也不是昂贵的针剂，只是换了蔬菜，结果就完全不同了。我也立刻改变了，不吃马铃薯了，不吃茄子了，减少辣椒，改成每天蒸花椰菜，把菠菜烫来吃，把红萝卜炒来吃。3个月后膝盖不会有声音了，6个月后上下楼梯轻松了，1年后下雨也完全不痛，也这样建议患者，结果都一样。这就是秘诀，非常简单但非常有效的方法。所以今天这部影片一定要看到最后，会告诉您哪些蔬菜伤膝盖，哪些蔬菜救膝盖，绝对不要中途停下来，只知道一半反而更危险。第一个要说的蔬菜是辣椒和甜椒，外表看起来很无害，对吧？维生素 C 丰富，广告也很多，可是仔细看里面，故事就完全不同了。里面含有一种叫凝集素的成分，就是这个凝集素造成问题。凝集素到底是什么呢？简单说，就是在肠壁上钻动的锥子，在我们的肠壁上钻出非常细小的洞，然后引起发炎的物质。
就从那些洞渗进去了。这些发炎物质沿着血管流到全身，最后会堆积在哪里呢？就是膝盖关节。会出现什么症状呢？膝盖会肿起来，一直觉得僵硬沉重，睡醒后也完全不舒服，没有特别劳累，却莫名其妙的酸痛。这些症状就是常吃辣椒或甜椒时出现的典型反应。有特别危险的情况，有人会直接吃生辣椒，对吧？这最危险。常炒甜椒吃的人也要小心。凝激素虽然怕热，但炒菜的温度无法完全去除，那要怎么吃呢？首先，绝对不能每天吃，1星期吃1、2次，而且要很少量，绝对不要生吃，一定要煮熟再吃。充分加热的话，凝激素会减少一些，而且要确实减量，不要吃一整盘配菜，真的只加几口，尝尝味道就好。有些人要特别小心，膝盖已经痛的人，从今天开始要停止吃。有类风湿性关节炎的人，绝对不能吃。肠胃不好的人，消化不良的人更要避免。有人说没辣椒饭就不好吃，为了那个味道，膝盖就坏掉了。要做选择，如果想要辣味，可以用生姜或大蒜，更安全，对身体也好。您冰箱现在有几根辣椒？去确认看看吧。第二个要说的蔬菜是茄子，茄子的紫色很漂亮，对吧？用油炒很香，味道也好。可是这就是陷阱，茄子里面含有茄碱这种成分，特别是皮的部分含量很多。茄碱是什么呢？是会扰乱我们身体神经信号的毒性物质，当然不是很强的毒，含量很少。可是问题是每天吃的话，会一点一点累积在体内，会出现什么症状呢？到了下午会突然想睡，大概3、4点的时候，眼睛会自动闭上，腿会沉重没力气，走路时会有摇晃的感觉。年轻人只是稍微想睡而已，但对长辈来说，这会变成严重的问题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摇晃可能会跌倒，跌倒就会骨折，骨折就要去医院，甚至要动手术。一个茄子可能造成这么大的问题。有特别危险的情况，连皮一起吃茄子的人，对吧？这最危险，因为茄碱集中在皮上。还有每天吃的人也要小心，因为毒是一天天累积的。用油炒来吃的人也要注意，因为油会帮助茄碱吸收。那茄子要怎么吃才安全呢？首先要减少次数，每天吃绝对不行，1星期只吃1次，而且要很少量，一定要削皮，虽然麻烦也一定要削。70%以上的毒性物质都在皮上，而且茄子要泡水30分钟以上，这样茄碱会跑到水里，那个水绝对不要用，要倒掉。烹调方法也很重要，避免用油炒，尽量蒸或煮来吃比较安全。特别要小心的人说一下，动过膝盖手术的人要完全停止吃茄子，平衡感不好的人，有头晕症状的人更危险，绝对不能吃。担心没茄子就没配菜吗？用节瓜代替茄子，味道也差不多，更安全。冰箱现在有茄子的话，马上拿出来丢掉比较好。第三个要说的蔬菜是马铃薯，这其实最危险，因为很多人把马铃薯当主食吃，吃马铃薯肚子会饱，对吧？有饱足感，味道也好。可是问题就在那之后发生，吃马铃薯的话，血糖会爆炸性地上升，比米饭上升的更快，甚至比糖还更高。那血糖上升的话，我们身体会产生什么呢？会产生糖化物质，就是这个糖化物质开始堆积在关节上。怎么堆积？详细说明一下。糖化物质会粘在软骨上，然后慢慢把软骨弄干，就像干鱿鱼一样，变得又硬又干。那会怎么样呢？每次动膝盖都会有声音，克克声，咯吱咯吱的声音，软骨互相摩擦，当然会痛。时间越久，
软骨磨损就越严重，最后会完全消失，结果骨头和骨头直接碰撞。有特别危险的吃法，常把蒸马铃薯当零食吃的人，对吧？这是最糟的。常做马铃薯炖菜吃的人也危险，喜欢马铃薯排骨汤的人也一样。马铃薯不管蒸、煮、炒、炸，怎么料理都一样会让血糖飙高。对有糖尿病的人来说，马铃薯跟毒药没两样。血糖管理很重要的人，常吃马铃薯的话，不止膝盖，全身健康都会坏掉。那是说绝对不能吃马铃薯吗？不是的，有方法。首先要大幅减少次数，每天吃的改成1星期只吃1次，量也要减少，一餐小颗马铃薯半个就够了，再多绝对不行。给您一个重要的建议，吃马铃薯时一定要放凉，不要趁热马上吃，要充分放凉再吃。为什么呢？因为马铃薯变凉后会产生抗性淀粉，这个抗性淀粉会让血糖慢慢上升，所以同样是马铃薯，放凉吃就安全多了。而且马铃薯绝对不能单独吃，一定要跟蔬菜一起吃，也要跟有蛋白质的配菜一起吃，这样血糖会慢慢上升，可以防止急速飙高。特别要小心的人整理一下，有糖尿病的人，马铃薯真的很危险，不是药是毒药。膝盖已经痛的人，今天马上要停止吃。正在吃关节炎药的人，也最好避免马铃薯，因为马铃薯会把药效都抵消掉。那马铃薯要用什么代替呢？吃地瓜，地瓜会让血糖慢慢上升，安全多了。南瓜也很好，软软的好消化，对膝盖也安全。现在厨房有几颗马铃薯，数数看，然后认真考虑要怎么处理那些马铃薯。现在开始要说救膝盖的蔬菜了。第一个是花椰菜，花椰菜简单说就是我们体内的消防员。为什么呢？花椰菜里面含有萝卜硫素这种成分，就是这个萝卜硫素会关掉发炎的开关。膝盖为什么会痛呢？是因为发炎。发炎是什么呢？简单说就是身体着火了，花椰菜就是灭火的消防员。怎么作用？详细说明一下。吃花椰菜的话，萝卜硫素会进入血管，然后找到有关节的地方，在那里遇到引起发炎的物质，就会中和掉，这样肿胀就会消退，疼痛也会慢慢减少。那每天吃花椰菜会怎样呢？只要1个月，就会感觉膝盖变轻了，3个月后，膝盖的声音就不见了。吃6个月左右，上下楼梯会很轻松，真的有惊人的效果。可是花椰菜也要吃对方法才有效果，随便吃的话，营养素会全部被破坏。先说烹调方法，花椰菜一定要蒸，不能煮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煮的话，萝卜硫素等好的营养都会跑到水里，蒸的话营养会保留。时间也很重要，只要蒸2到3分钟就好，不能蒸太久。蒸太久的话，热会破坏萝卜硫素。刚好2到3分钟，颜色变成鲜艳的绿色，那时候就是最好的时机。要吃多少呢？1天1朵就够了，吃多不会更好，适量持续吃更重要。这个最重要，要每天吃，1星期吃1、2次效果不够，因为发炎每天都在产生，所以要每天用花椰菜扑灭。对哪些人特别好呢？动过膝盖手术，正在恢复的人很需要。手术后发炎管理很重要，花椰菜会帮忙。有类风湿性关节炎的人也很好，会抑制慢性发炎。正在吃关节炎药的人，跟花椰菜一起吃，药效会加倍。当然也有要小心的地方，甲状腺有问题的人，跟医生讨论一下，因为花椰菜可能会影响甲状腺荷尔蒙。还有肠燥症的人，要控制分量，一开始少量吃，慢慢增加分量。不喜欢花椰菜吗？讨厌那个味道吗？那试试这个方法，挤1点柠檬汁，或加1点麻油，
味道会温和很多。第二个救膝盖的蔬菜是菠菜，菠菜可以说是血管清洁工。为什么血管很重要呢？因为膝盖也要血液循环好才健康，血液不循环的话，营养到不了膝盖，废物也排不出去。菠菜就是帮助血液循环的。菠菜里面含有硝酸盐，这个硝酸盐进入我们身体后，会变成一氧化氮。这个一氧化氮会扩张血管，血管扩张后，血液就会顺畅。血液顺畅的话，新鲜血液会持续供应到膝盖。那持续吃菠菜会怎样呢？膝盖周围血液循环会变好，这样肿胀就会消退，僵硬的感觉会消失，也会感觉膝盖变温暖。因为营养供应充足，软骨也会变健康。菠菜也含有很多铁质，这个铁质在制造血液时扮演很重要的角色，特别是长辈容易贫血，菠菜可以预防。没有贫血，膝盖才能得到充足的氧气。可是菠菜吃法也很重要，吃错了反而有害。菠菜一定要烫过再吃，绝对不能生吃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菠菜也含有草酸，这个草酸会跟钙结合，可能形成结石。可是烫过的话，草酸会跑到水里，所以一定要烫过再吃。烫的方法也告诉您，把水煮滚，放一点盐，放进菠菜，烫30秒到1分钟就好。烫太久营养都会流失，所以要短时间烫。烫好后用冷水冲洗，把水分挤干。要吃多少呢？1天1把就够了，吃太多可能消化不良，所以适量很重要。对哪些人特别好呢？血液循环不好的人很好，手脚冰冷的人，感觉膝盖冷冷的人，特别推荐。有贫血的人也好，吃血压药的人，跟菠菜一起吃也好。也有要小心的人，曾经有肾结石的人，要控制分量。烫过吃是没关系，但也不要吃太多。吃抗凝血药的人，也要跟医生讨论，因为菠菜维生素 K 很多，可能会影响药效。不喜欢菠菜的味道吗？那用麻油或大蒜拌一拌，会变得很香很好吃，或是放在味噌汤里煮也好。第3个救膝盖的蔬菜是红萝卜。红萝卜可以说是神经保护垫。膝盖健康为什么需要神经呢？因为要保持平衡，神经要正常运作。神经变弱的话会摇晃，摇晃就会跌倒，跌倒就会骨折。红萝卜里面含有非常多的贝塔胡萝卜素，这个贝塔胡萝卜素进入我们身体后会变成维生素 A， 维生素 A 会保护神经细胞，特别是眼睛和腿部的感觉神经，会保持健康。眼睛好的话，走路时可以避开障碍物；腿部感觉好的话，可以正确感受地面。这2个都好，才不会跌倒。红萝卜就是帮助这个的。持续吃红萝卜会怎样呢？平衡感会变好，在暗处也能看清楚，脚底的感觉会恢复，结果跌倒的风险会大幅降低。红萝卜也含有很多抗氧化成分，这个也会抑制关节周围的发炎，防止软骨受损，一举两得。红萝卜吃法也很重要，随便吃的话，效果连一半都没有。红萝卜一定要跟油一起吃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贝塔胡萝卜素是脂溶性的，简单说就是会溶在油里的成分。没有油就这样吃的话，几乎不会被吸收。橄榄油、麻油，任何油都好，一定要一起吃。烹调方法呢，稍微煮熟吃最好，生吃也可以，但稍微煮熟的话，细胞壁会破裂，贝塔胡萝卜素会更容易被吸收。炒或蒸来吃，要吃多少呢？1天中等大小的红萝卜1条就够了，每天吃比较好，吃多不会更好，所以适量持续吃是关键。对哪些人特别好呢？晚上看不清楚的人很好，有夜盲症的话一定要吃红萝卜。平衡感不好的人，常摇晃的人也必吃。
曾经跌倒过的人一定要吃，皮肤干燥的人也好，膝盖皮肤也要健康，关节才能顺畅活动。红萝卜会为皮肤补充水分，也有要小心的地方。红萝卜吃太多的话，皮肤可能会变黄，这叫胡萝卜素血症，对身体没害，但看起来可能不好看。吃适量就没问题。不喜欢红萝卜的味道吗？那跟苹果一起打成汁，加一点蜂蜜就很好喝，或是切碎放在炒饭里也好。各位，整理一下今天说的内容。伤膝盖的蔬菜3种：辣椒和甜椒、茄子、马铃薯，这些从今天开始要大幅减少。救膝盖的蔬菜3种：花椰菜、菠菜、红萝卜，这些从今天开始要每天吃，只要记住这个就好。把马铃薯拿掉，放进花椰菜；把茄子拿掉，放进菠菜；把辣椒拿掉，放进红萝卜。就只是这样，不是什么大工程，不是昂贵的药，也不是手术，只要购物篮稍微改变就好。今天去超市的时候，想着这部影片的内容买菜，我们期待的是什么呢？不是什么大事吧？想要靠自己的力量走路，想要自己去厕所，想要不看孩子脸色过生活，那个开始就是今天的购物篮。现在开始的话，1年后会完全不一样。试试看3个月，会感觉膝盖变轻了；做6个月的话，上下楼梯会变轻松；做1年的话，下雨也不会痛。从今天晚餐开始，马上开始好吗？打开冰箱，把马铃薯拿出来，放进花椰菜好吗？下一部影片会说让膝盖软骨更快磨损的早晨习惯3种。您每天做的那个习惯，可能正在破坏膝盖。今天的影片有帮助的话，请按赞，也请一定要订阅。为了各位的膝盖健康，会持续带来好资讯。各位，从今天开始吧，1年后，膝盖会向您道谢的。